宇佳、贝利亚，我要离开地球了。以后你们要是想我的话，就拿着这个玩具吧。反正都没人喜欢我了，我就不打扰你们睡觉了，我走了。唉，做了一个奇怪的梦。唉，这是玩具。嘿，贝利亚，你看，这不是赛罗的玩具吗？这真的是赛罗的玩具耶！赛罗不会是离开我们了吧？赛罗应该还没有走远，走，我们就把他追回来，走吧，快走。赛罗怎么这么傻呀？嗨，赛罗，你这要去哪呀？宇佳、贝利亚，国庆节大家都不愿意跟我玩，我还是离开地球吧。嗨，赛罗，你别这样，其实有很多人喜欢你的，大家都离不开你。宇佳，你给我起开了。你别骗我了，根本就没人喜欢我，他们只是无尽的嘲笑我。赛罗，火星节还没结束呢，难道你就这样甘心的回去吗？贝利亚，你们别劝我了，我是不会留下来的。赛罗，你要振作起来啊，你再这样根本就没人喜欢你的。赛罗，只要我们努力的坚持下去，我相信总有一天会有人喜欢我们的。好，那我就是相信你们最后一次，如果再没有人喜欢我们，我们就一起离开地球。好，现在我们就把我们的帅照发出来，如果真的有人喜欢我们，我们就一起留在地球。